大家好，这节课呢，我来给大家分析一首啊《女人花》的简谱。《女人花》这首歌曲呢，是一首非常经典的啊，非常好听的啊一首老歌。它是由梅艳芳演唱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首歌曲的简谱。首先，这首歌曲呢，它是啊降 E 调，然后四四拍呢，就是以四分音符为一拍。每小节有四拍。好，那我先从头啊到尾给大家啊来把这个简谱来唱一遍啊。这个前奏部分我就不给大家唱了啊，前奏部分就先不给大家说了。我是直接啊从这个带歌词的地方开始进入啊，就是从正版开始进入啊。好，一直唱哪里呢？一直唱到这个位置。一直唱到这个位置啊，唱到这个括号啊，前面这个位置，因为后面呢，跟前面这些简谱都是一样的了啊，所以说咱大家只要把前面这些能分析好，能这个学好啊，后面的话都会了啊，都是一样的。好，我先打着拍子给大家唱一遍啊。咪嗦嗦嗦啦嗦。瑞嗦嗦嗦啦嗦，哆瑞咪哆啦咪嗦，啦哆哆瑞哆，啦嗦啦咪瑞哆，啦哆瑞嗦咪瑞咪瑞哆。咪嗦咪咪咪瑞瑞哆嗦，咪嗦哆哆哆啦啦嗦啦嗦咪，咪嗦咪咪咪瑞瑞哆啦，啦哆瑞瑞瑞咪。西来西拉嗦，咪嗦嗦嗦啦嗦，瑞嗦嗦嗦啦嗦，哆瑞咪哆啦咪嗦，啦哆哆瑞哆，啦嗦啦咪瑞哆。啦哆瑞嗦咪瑞咪瑞哆，好了，大家注意这个位置啊，这个位置咪嗦嗦嗦啦嗦，咪嗦嗦嗦啦，这个地方应该是个瑞啊，应该是瑞瑞嗦嗦嗦啦嗦啊，这个地方跟这个地方应该是一样的啊，是瑞音。好，给大家改一下啊，是瑞。好，那这个我们来看一下，从第一句啊，第一小节，咪嗦一拍两个音啊，这是两八分的节奏型啊，咪嗦嗦嗦啦，好，大家看一下，两八分一拍两个音啊，咪嗦前半拍是咪，后半拍是嗦啊，然后呢，这是前十六后八的节奏型，嗦嗦啦啊，嗦是半拍。这个嗦拉两个音是半拍啊，嗦嗦拉这个嗦是两拍，连贯起来就是咪嗦嗦嗦拉嗦。它前上面的括号呢啊是有音乐的时候，它有这个间奏啊，音乐里面出现的成音。好，我们往后看，瑞嗦嗦嗦拉嗦，哎，这边是一样的，这边是只是把这个咪给换了啊，节奏都是一样的。好，那我们往后看。两八分，哆瑞咪哆啦咪，好，这是一拍两个音，一拍两个音啊，一拍两个音就是两八分节奏型啊，下来是哆啊，上来是瑞啊，就是哆瑞咪哆，对，这样打拍子啊，啦咪，好，啦是一拍，这个咪是一拍，好，这个嗦呢是几拍呢？哎，大家看一下，一二三四啊，一共是这个嗦是四拍。嗯，所以说是哆瑞咪哆啦咪嗦。
这很简单啊，拉哆哆瑞哆拉，两八分，是不是啊？就是一拍两个音啊，拉哆哆瑞啊。然后呢，这里出现了什么呀？附点，大家看一下这个点儿，点儿是什么意思啊？点儿是延长它前方音的一半啊。那它前面这个音是哆，是一拍，大家看一下，哆是一拍，那这个点儿呢？这个点儿就是半拍。啊，一共合起来就是一拍半啊，唱一拍半，所以说这个哆呀是一拍半的时间，是指这个拉是半拍啊。我们往后看，嗦拉咪瑞哆，两八分啊，就是一拍两个音，一拍两个音，这个哆是两拍。那所以说，我们从这唱一下，打着拍子啊，拉哆哆瑞哆，拉嗦拉咪瑞哆。走啊，那两八分节都行，也是一拍两个音，是不是啊？拉哆，然后呢 ，re so mi 一拍，然后呢，这是前八后十六 ，re mi re， 这个哆是啊四拍。对了啊，那连贯起来就是拉哆 re so mi re mi re 哆。好，到这个位置啊，然后呢，这零是什么意思啊？零是休止符。啊，休止多长时间呢？好，休止一拍、两拍、三拍。好，这个位置呢，一共是休止三拍，也就是空三拍。好，那我们往后看，到这地方之后，咪嗦，哎，好了，那咪嗦一拍两个音，这个咪高音了啊，高音咪，这是一拍半，这是不是大附点啊？是不是啊？哎，跟这个地方是一样的啊，只是换音了啊。咪是一拍半，这个咪呢是半拍。啊，然后呢，这是一拍两个音，咪瑞瑞哆啊，这一拍两个音，嗦到这个位置啊，这是嗦是三拍。好，连贯起来就是咪嗦咪咪咪瑞瑞哆嗦。好了，到这个位置啊，然后呢，咪嗦哆哆哆啦。好，先到这儿，那两八分，这是一拍半。这哆是一拍半，这个哆是半拍，然后呢，两八分，哆拉啊，两八分，然后呢，拉嗦拉嗦，大家看一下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出现了个三连音啊，这个叫三连音，这三个音啊，十六分音符，三个十六分音符，其实呢，它就相当于是半拍啊，就是半拍这三个音啊，分成三份啊，半拍分成三份啊，你打拍子就是你这是三个音唱成半拍啊。咪嗦哆哆哆啦啦嗦啦嗦啊，半拍嗦啦嗦，这个咪咪二三，咪是三拍啊，这就是这一句啊，这就是三连音，大家知道啊，上面写个三，很明显的标志啊，哎，三连音，我之前的视频中啊，也给大家专门讲过啊，三连音啊，专门针对性的练习过这个节奏型三连音的节奏型。好，那我们往后看，从这儿到这儿是一样的啊，只是换了一个音，把这个嗦换成拉了啊。咪嗦咪咪咪瑞瑞哆啦，好，到这个位置，然后呢，拉哆瑞瑞瑞咪西来西拉嗦，这些跟前面呢，哎，基本上都差不多啊。好，那我们这个。来看一下啊，拉哆这一句跟前面这一句基本差不多的啊，这一句我们来看一下，一拍两个音，拉哆啊 ，re 是到这个地方是大附点 ，re re 啊，然后呢两八分 ，re mi si la si la， 这里大家看一下这个符号，这个符号呢是叫上拨音，上拨音，那再拉上就是la si la，那如果在嗦上呢就是嗦la嗦，如果是在咪上就是咪发咪，在哆上就哆瑞哆。就这意思，这个符号啊叫上拨音，上拨音是个小装饰音啊。好，那到这个位置是嗦四拍啊，所以说就是拉哆瑞瑞瑞咪西拉西拉嗦。好了啊，哎，到这个位置，后面呢这都是一样的了啊，这都是一样的了啊，咪嗦嗦嗦拉嗦。瑞嗦嗦嗦啦嗦，哆瑞咪哆啦咪嗦，
拉哆哆瑞哆，拉嗦拉咪瑞哆，啊，到这位置，啊，拉哆瑞嗦咪瑞咪瑞哆，好，当然后面还有啊，后面还有，接着是第二部分啊，接着是第二部分呀、啊，这个往后看啊，这个往后，啊，这些都有，但是呢，这些的简谱啊，跟前面都是一样的了。跟前面都一样的，所以说大家把前面我刚才唱的这一部分能学会了，那后面啊都会了，都是一样的啊。好，那这个今天啊这首这个《女人花》这首歌曲的简谱就先给大家啊分析到这儿，分享到这儿。好，谢谢大家。